Hello，大家，我是古创。容许我这样懒洋洋的坐在沙发上，刚从 WCS 的一系列活动回来啊，奔波在横滨跟东京市区了好几天，肩膀都快脱臼了，因为买太多东西啦。上一周五呢，宝可梦珠子卡牌 SV3暗焰支配者发售啦，看看这个帅气的补充包卡盒，是黑色二系钛金的喷火龙呢。宝可梦官方非常会卖喷火龙的情怀啊，除了这个暗焰支配者呢，它同时发售了训练家牌组构筑 Box 暗炎支配者，它里面附有了很多基础构筑会需要用到的一些材料，并且附上10包的暗炎支配者卡包。好的，那我们就事不宜迟，马上来开箱吧 ，Let's go！本节目由兔妞桌游 Just One 正义品夏目小铺 PTCG 赞助播出，各个赞助爸爸的优惠内容，请见下方资讯栏。嘿嘿，世界赛的主题桌垫，嘿，好啦，首先我们来看到暗炎支配者 SV3的卡包啦，咻，打开，这个是一个大盒，里面是30包的包装，每一包会有5张的卡片。那最大奖应该会是 SAR 喷火龙吧。但是我们古创的运气应该没这么好，我们就看看这个世界赛的卡垫有没有办法帮古创加持一下了。OK， 从左边第一包开起来，好像马上来一张大卡哦，我不知道什么东西。哦，普龙龙母1叉，你出了1叉，特性是调节。哦，这只宝可梦身上最多可附有4张宝可梦道具，怎么好像以前的乌鸦头头呢？哈哈哈。左边第二包。看起来没什么东西，哎呦，好像有什么 AR 卡哦。哦，普龙龙 AR 卡还蛮好看的啦。普龙龙那个时候玩珠子的时候拿来刷色尾怪真的是蛮方便的，只是我没有抓到色尾的，很可惜。该不会我这一盒是普龙龙盒吧？好，新的场地卡。宝可梦联盟总部效果是双方场上基础宝可梦使用招式所需要的能量各增加1个，哇！干扰手段呢？使用招式的能量要加1。这个啊，小伞啊，没事。很辣椒。这个叫做波比，选择最多2个自己场上的一只宝可梦身上附加的能量，来赋予自己的另外一只宝可梦身上。哦，这个是什么钛金化的样子吗？哦，班吉拉斯1叉，它是电系的。班吉拉斯原本是2系的宝可梦，然后这一次出了钛金化电，所以它变成电系的宝可梦。但是这种钛金化改变属性的状态下，它要使用的招式能量依然是它原本的那种属性。例如，它班吉拉斯同时拥有斗跟2两种嘛，这支出的是要使用斗能量才可以发动招式。我填的是斗能，但打出去的伤害是电系的伤害啊。哦，小伞呐，没事。波克基斯，一样是新的人物卡，这个是有钱少爷奥尔迪加。查看对手的手牌，从其中任意选择1张，放回对手的牌库下方。如果对手希望的话，可以抽1。哦，又是第2张的 AR 卡。哦，幼基拉斯，哇，他是刚好可以开进化链，是不是？这个幼基拉斯正在吃泥巴，说他在吃大便也不为过。你不觉得像在吃大便吗？来吧，右边第1包。哦，第3张 AR 出来了，应该就是最后一张 AR 了。电镀，哇，你这孤僻小子，你是耍孤僻呢？为什么要躲在角落？这包好像也没有哦。第3种志愿者登场了。莱姆从自己的牌库抽出3张卡，将对手的战斗宝可梦与备战宝可梦互换，由对手选择，有点像半个移动神再加赫普抽3的概念。我觉得这张也是微妙好像这什么？这什么？这什么？这个边好像是某种保底的概念哦。来，3蜜蜂、幼基拉斯。居刀小兵，野池 SR， 所以这盒是野池 SR 的回合。野池是珠子帕迪亚地区的联盟会长，同时也是冠军级的训练家。它的功能是在使用了这张卡的回合结束前，自己的所有宝可梦无法使用招式，包含新上场的宝可梦。
用了以后反而自己都不能使用招式。接着再叙述，从自己的牌库选择最多2张基本能量卡，赋予自己的一只宝可梦身上，并且重新洗牌。这个效果到底是好还是坏啊？虽然野池这个造型充满魔性，但是它的效果有点，我觉得代价有点高哇，这个保底出来啦，野池啊，来啦，保底开出来了，后面就随便啦，对不对？来了第3张的1叉，几何雪花、小火龙、比比鸟、金光花1叉，对，就是这个金光花1叉。我们来解释一下，后面是谁？乌贼王，走开。这个金光花1叉也是一张蛮搞人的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效果哈。特性是星辰场地，只要这只宝可梦在战斗场上，对手的可放置于备战区的宝可梦数量改为3，哇，直接把对手场地变成3格而已耶！天哪，算是针对小人牌放逐之类的吗？那种要铺场铺全满的都会被这张搞到。招式是猛毒宝石，2个斗打140，然后将对手中毒，但是撤退费用有点高。继续，第4张的1叉应该出来了，走猪草。龙蚁兽伊布哦，风女王1叉，而且是钛金的样子原本应该是虫系的宝可梦，所以应该做成草牌，但是它这个是超能力系钛金，整张卡做成超能力系的，它攻击出去的属性也是属于超能力系的，本身是草牌的关系，所以它的攻击需求都是草能量。第2招3个草幻影皇后打200，在对手的身上放置有伤害指示物的备战宝可梦，再加3个伤害指示物，好像这个穿伤的感觉，这个加指示物的感觉，好像有什么东西可以玩哦。又是一张新的物品卡，勉励的信。这张卡必须在上个对手的回合自己的宝可梦昏厥的时候才可以使用。从自己的牌库选择3张基本能量卡，给对手看过以后加入手牌。道具卡复仇全香，附有这张卡的宝可梦受到对手的宝可梦招式伤害而昏厥时，在使用招式的宝可梦身上放置4个伤害指示物。最后一包，果然都没了。好的，这些就是古创这次开到的1盒补充包所有东西了。这一盒的保底就是我们联盟会长野池啦。这些东西收一收，紧接着我们要来开这个牌组构筑 box 暗岩支配者，来看看里面有什么东西了吧。Let's go！ 哇，牌组构筑 box 暗岩支配者。嘿，哇，这个盒子其实蛮帅的诶，喷火龙钛金的样子，然后它头上是2系的 mark， 那就把这个收藏盒给打开看一下，直接这样子3个卡砖诶，什么意思啊？这么多料是不是？看到的是奇树钓竿跟光辉的喷火龙，果然是喷火龙盒就一定要有喷火龙就对了。另外附有这个10包的补充卡，它的概念是说，利用这牌组构筑 box 里面的这3个卡砖的牌料，然后再加上这10包补充包的随机性，去构筑出属于自己的强力牌组吧。隔板拆开以后呢，它里面另外附有了纸质的隔板它附了一片纸质的 V-Star 板。然后还有哇 ，Pokemon Card Game 的这种纸质隔板这样以后就不用再找隔板了，我就可以这样慢慢收，有没有？但一格一格的把它收起来，好用好用。第1包封面是奇树的这个，哦，奇树之前要收很贵现在有补充奇树应该会好一点吧。奇树给了2张，奇巴纳1张，赛宝利实用给了1张，赛丽娜给3张，猪贝又给2张，我现在觉得猪贝有点太多了，然后女版的博士2张，男版的博士2张，弗拉达利老大的指定有2张白卡帅，雅米双重握有能量，然后接着后面就是一大堆的基本能量卡，好像都各13张，是不是？厉害钓竿1张，二补丁2张，剑行鞋，哇，这样子二补丁真的多了，开始变多了。巢穴球、高级球4张，巢穴球只有1哦。VIP 对战参加证1张，这个东西之前收很贵承重球、糖果也不错。交替等级球、放逐吸尘器、森林的封印石板，而且是白卡的。古创超喜欢打牌的时候用全部白卡，这个就不会弯弯曲曲，是白卡的太好了。通灵雪道2张，海滩场地2张，声波阵、龙岩的瀑布深潭，然后后面全部都是能量卡。好了，第3个卡装，第1张是闪卡，光辉的喷火龙啦，这个是老朋友的，不多做介绍哦。还有光辉的甲贺等蛙，这什么意思啊？2个要对打是不是？
2大台柱要对打了，轰轰轰！附了一张白卡的霓虹鱼币，马纳菲老朋友了，梦幻鱼老朋友了。这个是记忆跳接的拉欧拉斯，好像在现在伤害朵的牌组蛮多会放个1张之类的。2张白卡的奇鲁利安洗练，实用。大牙梨、大尾梨旧的卡图，然后移动神2张，江水1张，物质水晶2张，然后后面都是能量卡、草能、火能跟水能。最大的重头戏，最有可能翻盘的机会就是这10包补充包了。我们快速的开包啦，10包总共50张的卡片，开始看起。绝地兔、爱吃猪、几何雪花啊，风女王1叉怎么又是你？我刚刚已经有1张啦，太多啦。太阳伊布、光科仔、草北鼻、热辣椒、帕迪亚土王、铺展将军、妈妈小鱼、龙蚁兽、飞天螳螂、月亮伊布、七系青鸟、好拉油、盐狗狗、波克基谷、比比鸟 AR 哦，又是一张新的 AR。这个画风看起来很简单，但是这样子设计起来还蛮有一种复古好看的感觉。继续。蟾蜍王、波波、金光牙、皮宝宝、阿伯梭鲁1叉，新的1叉刚刚没开到。继续，黑鲁加、大草 baby、臭臭花、天秤偶、巨贤螳螂、宝可梦联盟总部又1张了。普隆隆、喷嚏熊、小木林、太阳岩、波比又1张了。披展司令、波波海豚、帕迪亚乌波、泥巴鱼、妈妈鳗鱼王、妈妈鳗、小火龙、利牙鱼、巨牙鲨。奥尔迪加又1张了，热辣瓦、波波、戴卢比、火恐龙、美丽花没了，这10包没办法翻身，灯没了。等一下，我发现一件事情，这个喷火龙这个角落，它像个贴纸一样掀起来了，为什么啊？这个品管还可以吗？官方还好吗？好了，以上就是古创这次开箱暗岩支配者 SV3 的补充包，以及暗岩支配者牌组构筑 box 的开箱影片啦。说好的暗岩的支配者呢？我怎么连1张喷火龙都没看到啊？怎么会这样子？封面怪呢？连喷火龙都没有。好了，只能下次再接再厉啊！影片就到这边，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告诉我自己有没有开到这个黑色钛金的喷火龙呢？拜托告诉我哦，我不是孤单一个人，就是大家都没开到，对吧？大家是不是都没有开到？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